小河流淌，不用追赶浪潮。大世界里有小星球，各自的企鹅也骄傲，不用打扰。源于平凡渺小，城市太快，人群太喧闹，我们慢慢做自己就好。喜欢荒废时光，待在你怀里忘了天有多高，梦有绽放多秒，就这样就很美好。朗诵荒废时光，和你在一起才是真实碰撞。还有什么愿望比爱你还更重要？幸福简单的多好。浮于花海，沉入梦中，只为寻觅那一见倾心的相遇。冷暖星辰的世间，万般身影，唯盼有你。任山带穿行，时光流转，那看似平淡无奇，却印刻进心里的瞬间，决定了一生的生命转向。见之不忘，只愿牵你手。见了一天没怎么吃东西，不饿吗？有时候你跟娘子还真是像。惊天地，泣鬼神的完美外表吗？再苦再难，也有把肚子填饱的气力和神功。这不吃饱肚子，怎么有力气跟你斗智斗勇抢老婆呀？没想到13王子这个奸人，竟使用了连环举。但人心胜于计谋，他再聪明，也不可能天衣无缝、万无一失的计划。当时我不也被误以为是暗影尊者吗？这不最后都解决了。如果有什么不测，你答应我，照顾好幼儿。不是说好了一起照顾他，一起好好竞争的吗？我会帮你洗清嫌疑，还你一个公道。况且，没有了你，幼儿他怕是……这个世界本就没有谁离不开谁，就算是离不开，应该也是情牵挂，爱为结。小时候，其实我每年都会悄悄看他。从漠北到巫山，必定会途经一座云峰。每次我到它顶峰的那一刻，就像矗立在云彩之上，好像无论它在哪里，我都能看得到它一样。我大声呐喊着，整片山谷都回响着他的名字，仿佛他就在我身边。从那时起啊，我就发誓，为了更好的相见，
自责、无力、失落，一切都到此为止吧。若是重重远山阻隔了远方之人，我情愿翻越千万座，复险如一，只为能去到他身边。可是，若山那边空无一人，又该如何呢？这一次，最后一次，拜托了。离开，不离开。喜欢，不喜欢。喜欢，啊，都大难临头了，喜欢就是喜欢，不喜欢就是不喜欢，有那么难吗？哼！妞儿，啊，都嫁人了还这么调皮？爹，我怎么看见您了？我不会是要死了吧？是你把爹召唤到这儿来的呀？哎呀，这个世上啊，妞儿是最好的媳妇儿了。爹，放在原来我还能相信，但现在我心里面可有那什么数了。我只想找一个彼此相爱、相互坦诚的人，过平凡的日子。但怎么就那么心痛，那么难呢？你愁什么呢？年纪轻轻的哪有什么眼光呀？爹爹30多岁了，也只能看到这一点点。爹，要怎么看啊？用你的心呢？爹，你这不跟没说一样吗？用你的心去感受，你所有的快乐和痛苦，在某一天某一刻，都会帮你做出决定。心要是像冰块一样硬邦邦、冷冰冰的，百毒不侵，没那么轻易容易受伤就好了。喜欢一个人呢，你的心会为他跳动，血会为他流淌，你会为他哭，为他笑。妞儿，不管你喜欢哪个臭小子，你告诉他，你特别的喜欢他。好像从他变身以后，从来没有。那你还伤心什么呢？找个机会和他说呀。如果他欺负你，你就打他一顿。不过爹爹知道，你打了他呀，他也不会改。人这一辈子呀，能有什么比跟喜欢的人在一起生活更有？13王子居然成了武林盟主，4大门派和那些江湖人士被蛊惑到瞎了眼，就连心也跟着蒙尘了吗？本就是预料之内的事，事不宜迟，我们即刻出发，前去印证我的一个推断。大哥，去哪里？活人终有一心私欲，叵测难断，那便向已死的人寻一个答案。已死之人，快走！快！快！快！店家，
上场。好嘞。啊，要是比暗器，他哪是我的对手啊？啊，咱一点都不带吹的。我暗器天下第2，当时我就随手唰这么一甩，直接命中800里外的目标啊！啊，大哥厉害，厉害，厉害，厉害！哎，大哥，这天下第1又是谁啊？这小李飞刀嘛，只可惜啊，他也只是个传说嘛。哎，大哥，你说咱们这次抓这个暗影尊者宫远修，他要是万一不给你比暗器，比内力，这可怎么办？啥？内力啊？他更不是我对手。我一点都不带吹的啊！就现在我这个内力，能跟我持平的也只有100年魔教教主张翰。宫远修啊呸！老子一掌都能把他拍到300里之外，没个10年8年他就回不来。大哥厉害！厉害！哎，大哥，那个是不是宫远修啊？你看那个。弟兄们，抄家伙！虎啸镇脚招！上！大哥，你先上啊！这你先上，这怎么能是我先上呢？你刚才不说了吗？一巴掌就能跟他匀速拍到300里之外吗？我让你上时尝尝他的功力深和浅，我才决定一掌拍到800里还是300里。不，你上啊！别反驳太公。废物！大侠饶命啊！大侠饶命！大侠饶命！饶命啊！好汉饶命啊！不是大侠饶命，你就饶了我吧。我家还有2个60岁的女儿，还有一个18岁的老娘。大哥，说错词了，上次不是。哎呀，好汉啊！你看我人到中年了，生活又过得不易啊。这江湖上谁不想知道这个追杀的万两黄金呢？是。看来这13王子真是将一切的金钱和名利都置之度外，才出此狠招。看你在打架之前还知道让店家躲起来，也不是什么十恶不赦之人，暂且留你性命。谢大侠，谢大侠。慢着，他们定会泄露我们的行踪。我发誓，绝对不会。是，肯定不会。我有办法，别等。这个是我亲手制作、童叟无欺、药效神勇的绝命丸，只要你们老老实实的，1个月后到我圣医派，本掌门定会亲自给你们解药。否则的话，哼，经脉全断，五脏全烂，耗个3天3夜才能死透。怎么？你们是不想吃，还是现在就想下黄泉试试？是。老婆，咱以后再遇到这种不明是非的贪财之徒，就这么干。
你们去马车看看孩子。长老，只有5个小孩。其他孩子在哪里？快说！不知道。贱人，莫凡已经练成了魔点神功，我的门主。大哥，真开关？若不出意外，棍椁里边应该是空的。空的。这么说，1年前东方龙城的夫人没死？不，东方龙城的夫人已经死了。我要印证的，就是这个。空的。你不是说宫守正的女儿死了吗？难道是假的？没死？宫如意确实死了，但尸体不在这。宫守正早已将其转移到极寒之地。人之所亲无过其子，能让女儿复活，这就是他投靠13王子的原因。我就奇怪了，大哥被诬陷的时候，东方龙城带着4大门派怎么这么准时卡点就出现了？早先4大门派围攻我鬼域门，也是他带头。这么想来，与13王子勾结之人必定是东方龙城无疑。东方龙城为人仁义，向来嫉恶如仇，不可能被轻易收买，除非有什么不得已的苦衷。想来是为了复活他娘子，才为你下意。东方龙城、鬼眼邪还有宫守正，都一样。只可惜他们所托非人，信错了道。复活所爱的执念如此强烈，必定是心存人心的人。令东方龙城反叛，是我们先下最有利的机会。最好能让他这位娘子亲自去说服他。门主，门主，刚才收到莫夷传来消息，讲。莫夷派人查出，紫月的尸首就藏在昆雪山一带，13王子和东方龙城双双紧盯我鬼域门，接连出手，门徒死伤惨重，这连人场了。神长老的尸首已经找到，不敢久等门主已入土为安了。你传信莫夷，让他先平安与我们会合。我不想他再出事。是。我们必须还牺牲与去世之人一个公道，血债血偿。鬼域门那边怎么样了？敢露面的都派人暗杀了。啊？
300童男童女，已转移过半。接下来，不能出现任何差池。是，昨日已有武林中人带走了2批，已交由给暗影做事。很好，一有消息，立刻向我汇报。要记住，好生提防。是，尊主。还有，就最好的准备，迎接你的家人吧。是，尊主。只要你能回来，不管付出多大的代价，都可以。我们藏身此处，不敢轻易应战，实属无奈。无奈如今我沦为武林公敌，还鬼门受累遭难。那我鬼门便继续助纣为虐，生死同当。相公，多吃点。哎，好。夫人，你也多吃点。哦，对了，相公，看，这是我给我们宝宝新做的衣服，好看吗？真好看。莹儿，是我错了吗？掌门，已发现宫远修一行人的下落，是否还有他人知晓？刚刚得到消息，是否即刻通知其他3大门派？暂且保密，我先前去约见。是。我为东方龙城是13王子复活紫月的嗜血信徒，拒不反水。13王子绝世功法一经练成，恐怕任谁都不是他的对手。哎呀，你别在我面前再晃来晃去的了，这一路上你都说了几百遍了，我现在整个人神经都要紧张错乱了，你镇定点。大哥他们迟迟不归，我该如何镇定？还真是第一次见你这样的。杯弓蛇影，人心有余悸。这次不会了。我们那什么同仇敌忾，陆里同心啊！没想到这成语你说的也挺顺啊。哎，虽然没读过什么书，现在都被你传染的会说成语了。别老整这些唏嘘哀哉的，人生不就是要靠着胆识过吗？想要安身立命，走得长远，就得谨言慎行，步步为营。见招拆招，事在人为。这位兄台，你休息一会儿吧，你这嘴一直说着叭叭叭的，不累吗？小表姑，二公子，你们回来了。看来这患难有情，突飞猛进啊！我们去宫守正女儿之墓查看，尸体果然已被转移，不知大概门主这边可有何进展？东方龙城确实是13王子的信徒，要想说服他反水，娘子有计。这个就是他娘子的遗物吗？如此收藏保管，一定是。可是老婆，这方法能奏效吗？娘子，
娘子。你怎可做此伤天害理之事，追加别人的苦难？这样下去，苦难伤痛便会永无尽头。你若置我于不义，我即使苟活，又有何益？我东方龙城怎能做这伤天害理之事？娘子，何以想到这一对策？在幻想里见到我爹才想到的。如果想念能让人见到死去的人，想必也能唤醒活着的人吧。想想我爹，再想想我自己。张翰和他师妹的爱情，真是感人至深啊。是啊，活得久，不等于活得幸福。有时候甜蜜虽然短暂，但是足够让人晕染一生。从来都没有问过你，到底喜欢什么样的人呢？可以把他拽到爹娘坟前，骄傲地说：“爹，娘，这就是我相公。”可以任我嬉笑怒骂，都还包容我、宠我、爱我的人，愿意为了彼此赴汤蹈火。你们可以安心了。那这个人你找到了吗？我不知道，也不确定。人一辈子都会爱一个人吗？应该会有一个让你死心塌地、刻骨铭心去爱的人吧。其实我挺贪心的，总希望不管发生任何事，在身边总会有一个相互关爱、知情安慰的人。如果这就叫贪心，我也想这样贪心。爱一个人，不一定就要每时每刻去拥有他，而是要每时每刻把他铺满在心里。即使他不在你身边，只要想到他是安然的、快乐的，就会心安。他幸福，我的心就暖了，亮了。傻子，就想着你去坟头，没有你，算什么幸福？感谢诸位将我从魔障之中解救出来，对此之前做的混沌奸恶之事，倍感惭愧。但是鄙人希望诸位把那些无辜的孩子给解救出来。东方掌门，快请坐。东方兄为夫人深情至死，我们也心生敬意啊。有东方掌门加持，必会大有裨益。东方掌门，
其实，就算你与13王子继续合作，你的夫人也不可能重生，因为什么复活和重生，其实都是假的。这本假的魔典，是13王子为了以假乱真，把张翰在魔典中记录的东西全部都摘录了上去。这些东西看似毫无章法，但是我今天突然想起，如果按照可能得知的修炼顺序重新排列，会是什么结果？我发现张翰在其中隐藏了另外一个故事。两人料想到后人定会将魔典全部收藏，为了获得长生之丸，所以暗藏了玄机。其一，先改变长生丸的制造方法，把修炼顺序传递给最不擅长于武功，但却擅长于制药的童子，也就是圣医派的先祖。其二，就算获得了修炼方法，也存有隐患。是什么？魔典的武功不宜全部修炼的，每天的晨时、午时、酉时分别有半个时辰，半身麻痹，全身承受巨大的疼痛。若是修炼者执迷不悟，不出半年之内，定会走火入魔，经脉尽断。有了这3个时段，就是我们进攻的好时机，也是我们唯一赢的机会了。娘子将魔典的全部故事告诉我们方才明白，自古以来，人生世事，都在动机2字。长生之法，侠殿尽现，可惜13王子执念已久，不可能轻易相信。要想救这300个孩子，唯一的办法就是……我们的月神使者在想什么呢？这里的景致真好，但愿明日的月色也若今日。不知道从什么时候起啊，看着这有着山涧、泉水的地方，就像回到了雾上，想起了咱们小时候的时光。我都快忘了你胖胖的样子。我都记得。记得以前啊，就像现在一样，舍不得某人做一点事，哪怕多走一步路，多碰一下凉水。纵使望着无边无际的风沙戈壁，心中啊，还是像月亮一样充盈圆满。如果没有那么轻易的忘记小时候，如果在遇到远修之前先跟他重逢，会心动吗？即使他胖到无话可说，即使他长相怪异，性格诡异，可是，在他眼里，在他心里，你占据了那么重要的位置。很多事情，你问的时候，心里可能早就有答案了。其实，你已经做出了选择，对吧？如果可能的话，想装作一直都不知道，害怕面对事实的瞬间，所有的一切都会像幻象一样消失、流走。你还记得你刚来鬼域盟的时候吗？那个时候，每天清晨醒来，有想做的事情，有想去的地方，有需要我的人。那个日思夜想，都想见到的人，近在咫尺。想他，第一时间就可以见到他的心情。对我来说，是我人生中最幸福的事。每次，当我独自一个人面对残酷现实的时候，你的出现，总会成为萦绕在我身边最温暖的那一束光，能够帮我解开心结，能够让我暂时放下担忧和害怕，能够让我轻轻的笑。
小胖子，一直都很感谢你，还有一直对不起。干嘛跟我这么客气的说话呀？搞得像我们俩都不熟一样，还弄出一副客套的距离啊！明天，希望一切纷扰结束过后，你能够找到属于自己的幸福。这就是我能对你说的全部的真心了。我以为我瘦下来，变成这种你喜欢的美男子，就能赢得你的心。我错了，那终究不是爱情，它不存在在这皮囊之中，而是在这里。当初练逆转魔球功的时候，我觉得我这辈子的眼泪都流尽了。我已经死过一回了。你是我前世最喜欢的人。今后的人生，可能不会再继续喜欢你了吧？东方龙城已经从洞穴后侧开始秘密转移孩子们，只等时辰一到，先行擒拿13王子。时机一到，我们便分头行动。我同你们一起去。大嫂，我也要去。老婆，你去，我们会担心你的，莫言会保护你。不消片刻，机会相见。娘子安心等我们回来。那我们帮忙转移孩子，随时准备接应。历时半载，只待此时，魔点极限，复活挚爱。
上从没有完美到天衣无缝的情节。不过好戏马上开始，正愁没有观众。死期将至，现在收手还来得及。作者必死无疑。你傻，不顾自己的性命了吗？我一着急，看见你要被杀了，怎么办？有我在，以后不会再让任何人伤你毫分的。还有很多受伤的孩子在下面。事不宜迟，快与东方派接应。好，来吧。怎么挽留你松开的手？当你决定分开的时候，爱情变了太多，回不到最初时候。你说爱你就让